感冒咳嗽，如果是说你刚刚感冒，那是肺气受到伤害，你这中医就是先从肺部气管去调。如果调了一段时间，他如果胃肠不好，还是咳不会停，而且痰很多，生痰的原因就是脾胃虚嘛，脾虚它就没办法去推动你的养分，推不动，卡在那边。第一个，它就造成痰。脾虚的人，胰脏就没有分解的能力，它的酵素就会不够。你送上来的养分就变成一些废物，废物变成痰，有的变成越来越发胖，造成肠胃不好、消化不好，因为那些废物堆积，这个也是造成为什么会很多痰。